program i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各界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You're watching Cntv 菲中新闻台。今天是7月27号，星期三。阿霍布西天的三晨静语，让我们看看今天节目的主要内容。At narito po ang mga balita。菲律宾吕宋岛发生7.3级强震，多地传出楼房受损倒塌。A magnitude 7.3 earthquake hit northern Luzon on Wednesday morning.Prompting residents and workers in Luzon to quickly evacuate to safer grounds. 菲律宾卫生部表示，八月底日增新冠病例可能来到1.9万例。According to the Department of Health, COVID-19 infections in the Philippines may reach around 19,000 a day by the end of August. 恩里莱宣誓担任总统首席法律顾问。Former Senate President Juan Ponce Enrile is officially back to public service, this time as President Ferdinand Bongbong Marcos Jr.'s chief legal counsel. 教皇在加拿大就原住民黑暗历史公开道歉。Pope Francis presided over a mass in Canada, centered around apologizing for the Catholic Church's role in residential schools that tried to erase native cultures. 详细报道广告之后马上回来。Ang buong detalye sa aming pagbabalik. Don't change a channel, 请不要转台. Magbabalik po ang CNTV. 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Banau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老板啊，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了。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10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Magandang gabi po sa inyong lahat. Kayo ay naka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Candice Tan, 陈静瑜. 首先带您关心今天的国内重要新闻. Narito muna ang mga balitang nakalap sa loob ng bansa. Filipino 吕宋岛发生7.3级强震，多地传出楼房受损倒塌. A magnitude 7.3 earthquake hit northern Luzon on Wednesday morning.Prompting residents and workers in Luzon to quickly evacuate to safer grounds. 据飞龙网报道，7月27号上午8:43，菲律宾吕宋岛北部阿布拉省发生7.3级强震，震源附近地区陆续传出灾情报告。
其中多数房屋受损，多人因此受伤。非火山及地震研究所的报告显示，此次震中位于阿布拉省，震源深度25公里，奎松市震感4级。首都区居民反映称，此次地震摇晃许久，震感强烈。非火山及地震研究所负责人雷纳托·索里杜姆说，这是一场大地震，任何大于7级的地震都可能是毁灭性的。马尼拉轻轨公司宣布，轻轨一号线将停运15分钟以进行安全检查。非火山及地震研究所警告民众，此次地震预计会有余震，并将可能对房屋及基础设施造成破坏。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菲律宾卫生部表示，8月底日增新冠病例可能来到 1.9 万例。 According to the Department of HealthCOVID-19 infections in the Philippines may reach around 19,000 a day by the end of August. 据菲龙网报道，菲律宾卫生部报告称，预计到8月31号，本国的新冠肺炎感染人数将增加到每天 1.9 万人。卫生部援引其最新预测和当前病例趋势，称本国的新冠肺炎病例处于持续上升趋势，到8月底估计每天可能新增19,306例病例。然而卫生部指出，如果主要疫苗系列和加强剂覆盖率得到改善，民众继续遵守最低公共卫生标准，病例增加可能会更慢更受控制。如果发生这种情况，卫生部表示，在同一时期日增感染人数可能会下降到6194至8346例。卫生部还指出，除了潜在的病例增加外，监测医院利用率和入院率也很重要。虽然他们在确定一个地区的警戒级别时确实考虑了病例数，但他们想强调他们对入院率和医院利用率的更大关注。卫生部呼吁公众继续正确佩戴口罩，在生病时隔离和通知密切接触者，通过疫苗获得加倍保护，并确保良好的空气流通以控制病毒的传播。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非财政部长表示，在小马克思任期内不再需要大量借款。 The aggressive borrowing during the Duterte administration due to the COVID-19 pandemic will no longer be seen in the Marcos administration, Finance Secretary Benjamin Diokno said. 据菲龙网报道，菲律宾财政部部长本杰明·迪奥克诺在国情咨文经济简报会上表示，杜特地政府期间为了应对新冠肺炎疫情不得不积极借贷，这使得本国债务水平来到17年来的新高点，而这一情况将不会在小马克思政府中再次出现。截至2022年5月底，国家政府的未偿债务为 12.495 万亿披索，其中 8.66 万亿披索来自本地，而 3.83 万亿披索来自国外。截至今年第一季度，本国的债务与国内生产总值比例达到 63.5%， 是17年来的最高值，略微超过国际上建议的经济规模 60% 的门槛。本国债务水平在2022年底可能进一步升至 13.1 万亿披索，高于原计划的约 9.9 万亿披索。迪奥克诺重申了马克思在国情咨文上的承诺，即到了2025年，国家债务与国内生产总值的比例将低于 60%。 现任财政部长正在依靠杜特地政府实施的财政改革，如加速和包容的税收改革以及企业复苏和企业税收激励法。小马克思政府正在寻求对数字交易征税，这有望产生117亿披索的资金。迪奥克诺表示，对数字交易的税收将以增值税的形式进行，数字交易的增值税率将与从传统或实体店购买的税率相同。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非公造部将在巴什河和玛丽吉纳河建造更多桥梁。 The Department of Public Works and Highways is planning to build more bridges crossing the Pasig and Marikina rivers in a bid to decongest traffic in Metro Manila. 据菲龙网报道，菲律宾公造部部长马努尔·波诺安表示，该机构正计划建造更多跨越巴士河和马里基纳河的桥梁，
以缓解首都区的交通拥堵。在帕赛市举行的国情咨文经济简报会上，波诺安表示，他们将继续在马里基纳河和巴什河上建造更多的桥梁，以便加强南北双向的流动性，因为只有几座桥梁连接南北地区。上届政府在巴什河上建造了两座桥梁，即马卡蒂市的 EP 桥和马尼拉市的 BI 桥，这些桥梁是由中国政府赠予给菲律宾的。工造部将建造另外五六座横跨巴什河的桥梁。小马克思在国情咨文中表示，国内生产总值 GDP 的 5% 至 6% 将用于基础设施项目。基础设施的发展对于改善农业、旅游、一般经济活动和治理等其他部门是必要的。预算部部长亚美纳·邦安达曼表示，到了2028年，政府将在基础设施上投入高达2万亿批索。除了跨越巴什河和马里基纳河的桥梁外，工造部长还提到，将在首都区东部走廊开发的高速公路将穿过巴什市黎萨省卡因塔镇，一直到布拉干省，该项目处于进行中阶段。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恩里莱宣誓担任总统首席法律顾问。 Former Senate President Juan Ponce Enrile is officially back to public service, this time as President Ferdinand Bongbong Marcos Jr.'s chief legal counsel. 据飞龙网报道，菲律宾前参议长胡安·恩里莱正式宣誓就任总统小费迪南德·马克思的首席总统法律顾问。小马克思当时表示，他完全信任恩里莱作为公务员的能力和经验，因此他希望在涉及政府行为的事项上提供的法律援助将继续改善。现年98岁的恩里莱在五月大选中极力支持小马克思和萨拉杜特蒂的组合。在过去的50年中，恩里莱担任过不同的角色，从1966年以故总统马克思的财政部负责人，1968年转为司法部长，1970年转为国防部长，直至马克思宣布戒严令。1986年的伊莎大道人民力量革命，恩里莱也发挥关键作用，导致马克思下台。从1987年至1992年，1995年至2001年，2004年至2016年，他担任了参议员角色，并在2008年至2013年的第21届参议院担任参议长职务，1992年至1995年担任卡加延省众议员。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休息一下广告之后，菲中新闻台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e channel. Magbablik bang CNTV pagkatapos ng ilang paalala. Coming up next. 韩国单日新增确诊病例数超10万例，海外入境政策收紧。 COVID-19 surges in South Korea. People arriving in the country have to get PCR test within one day of arrival. 广告之后马上回来。 Don't change that channel. Magbabalik po on CNTV 菲中新闻台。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给我一盘炒面啊，那个面要 Q 点啊，味道要刚刚好，还有不要太咸啊，不要加味精啊，不要加反式脂肪啊，也不要加防腐剂啊，不要加人造色素嘞，还有啊，拿去啊。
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欢迎继续收看菲中新闻台 CNTV， 我是 Candice Tan 陈静瑜。接下来我们将镜头转向国际方面 Akbar Naman Samal Global News。俄罗斯决定2024年后退出国际空间站。Russia said it will withdraw from the International Space Station after 2024 to form its own orbital station. 据中新社报道，俄罗斯国家航天集团公司新任总裁鲍里索夫7月26号在向总统普京汇报工作时表示，俄罗斯已决定2024年后退出国际空间站计划，并将建设自己的空间站。鲍里索夫表示，俄罗斯将向外国伙伴履行其在国际空间站合作框架内承担的所有义务，但已决定在2024年之后退出空间站。届时，俄罗斯将开始建设自己的空间站。鲍里索夫指出，俄罗斯航天业处境困难，但其主要任务不是降低，而是提高标准。首先是为俄罗斯经济提供必要的太空服务，即导航、通信、数据传输、气象、大地测量信息等。他认为，俄罗斯载人航天的未来首先应基于平衡而系统的科学规划之上，同时将按照批准的计划继续开展载人航天计划。主要优先事项将是建立俄罗斯轨道空间站。今年2月份，俄在乌开展特别军事行动后，美西方对俄实施一系列制裁，包括数家俄航天领域的科研院所和企业。俄罗斯国家航天集团公司曾致函美西方航天机构，要求取消制裁，但美国、加拿大、欧洲航天机构均表示不会解除制裁，但制裁不会影响国际空间站的工作。国际空间站始建于1998年，是美国和俄罗斯为主，日本、加拿大、欧洲航天局成员国和巴西等总共16个国家联合参与的国际合作项目，总投资超过1000亿美元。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教皇在加拿大就原住民黑暗历史公开道歉。Pope Francis presided over a mass in Canada.Centered around apologizing for the Catholic Church's role in residential schools that tried to erase native cultures. 据中新社报道，正在加拿大访问的教皇方济各7月25号面对原住民代表，就原住民曾经遭遇的寄宿学校及同化政策等黑暗历史做出公开道歉，并请求宽恕。方济各在阿尔伯塔省首府埃德蒙顿附近的马斯克瓦西斯向加拿大三大原住民群体的约2000名代表们发表讲话。当地曾有加拿大规模最大的原住民儿童寄宿学校。方济各承认，同化政策对原住民是毁灭性的。许多基督徒曾支持官方压迫原住民的殖民心态。教会和宗教团体的许多成员在当时政府推动的文化破坏和强制同化进行合作，尤其是通过他们的冷漠，从而最终形成寄宿学校系统。他为此致歉并请求宽恕。方济各表示，请求宽恕只是第一步而非终点，要对曾发生的事实展开调查，并协助寄宿学校幸存者们从创伤中疗愈。加拿大总理特鲁多在一份声明中承诺，加政府将继续支持原住民的疗愈之旅，并致力于全面落实真相与和解委员会提出的行动呼吁。加拿大联邦成立后，逐步针对原住民儿童的寄宿学校系统，意图对原住民强制同化这一系统存在百余年，逾15万名原住民孩童被送入寄宿学校接受隔离教育。
加政府在2008年成立独立的真相与和解委员会，该委员会2015年公布的报告将寄宿学校制度定性为文化种族灭绝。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韩国单日新增确诊病例数超10万例，海外入境政策收紧。 COVID-19 surges in South Korea. People arriving in the country have to get PCR test within one day of arrival. 据中新社报道，韩国疾病管理厅7月27号称，截至当天零时，韩国较前一日新增10,285例新冠确诊病例，累计新冠确诊病例数已超1900万例。单日新增确诊病例数超10万，为4月20号之后近98天来的最高值。韩国疾病管理厅中央防疫对策本部官员表示，预计韩国确诊病例增势将持续2至3周。韩国防疫部门此前曾预测，本轮疫情有望8月中旬达到峰值，单日确诊病例最多可达28万例。报道援引中央防疫对策部本部的统计称，7月17号至23号，韩国奥密克戎变异株 BA.5 检出率升至 49.1%， 事实上已经成为优势毒株。另据韩联社报道，随着韩国境内的新冠疫情出现复燃势头，韩政府决定加强入境检疫措施。从当地时间25号起，入境韩国的人员需在入境24小时内接受核酸检测，若时间不允许，最晚也需在入境次日接受核酸检测。韩国在疫情趋稳的今年6月放宽入境检测，允许入境人员在72小时内接受核酸检测，但随着单日新增病例的剧增，此次时隔一个月再度收紧防疫措施。另外，目前入境人员入韩前需出示入境前48小时内的核酸阴性报告或24小时内的快速抗原阴性报告。但若疫情持续发酵，韩政府考虑只认可入境核酸阴性报告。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下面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天气。A low pressure area was estimated based on all available data at east of Itbayat, Batanes. Another LPA was estimated at west northwest of Dagupan City, Pangasinan. Ilocos regions of Balis, Bataan, Zamboanga Peninsula, Basilan, Sulu, and Tawi-Tawi will have cloudy skies with scattered rain showers and thunderstorms. Metro Manila and the rest of the country will have partly cloudy to cloudy skies with isolated rain showers or thunderstorms. 大明区今天的温度是25到32度，碧瑶是16到24度，苏雾是25到33度，达沃是24到32度。And that is your latest weather forecast. 我是 Candice Tan 陈静瑜，祝大家有美好的一天。广告之后还有华社新闻，请不要转台。Magbablik po ang CNTV。Enjoy China's scenic beauty and unique culture with the help of Uni-Orient Travel Incorporated. Uni-Orient is a trusted name and is the pioneer of China tour packages in the country. The next time you plan to visit China, check out the affordable tour packages of Uni-Orient. Japan Parts Trading Center, dealer of a complete line of automotive and industrial bearings. Contact them at 255-7777. Want fresh quality seafood minus the hassles of a wet market? Then go to Cold Storage. With branches at Wilson Street, Green Hills, Panawe, and Carvajal Street, Binondo. Give me a
享用较健康的米饭，选择爱康米饭用纤维，给一杯白米加入一汤匙的爱康米饭用纤维，能将白米饭的升糖指数降至与糙米相同，并提供比白米饭高出十倍的纤维，保持米饭原有的口感和味道。爱康米饭用纤维，让您享用较健康的白米饭，在 SNR 有出售哦。Kayo yun ang tutok pa rin dito sa CNTV. Ako po si Kiaristan Chen Jingyu. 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来关注华社新闻。Ating alamin ang mga bagong kaganapan sa Filipino-Chinese community. The Tsuchi Great Love Preschool is now accepting applications. 慈济大爱幼教中心开始接受报名。慈济大爱幼教中心2022至2023学年开始接受2至4岁幼儿园儿童报名，并于7月24号迎来了慈济幼儿园开放日。这天，慈济静思堂热闹非凡，一个个小朋友在父母或祖父母的陪同下，欢欢喜喜来参观他们即将跨入学堂的第一所启蒙学校。静思堂大门前，一对宛如真人版的纸板男女小童，穿着蓝白校服，笑脸迎人。静思堂前的莲花池旁绿荫草地上有供小朋友玩乐的滑梯游乐场。静思堂左边是开放日当天特别设置供小朋友的游玩区，小朋友可随心所欲选择自己喜欢的游戏。每一处游戏完成后，小朋友手背上被贴上奖励的小红心，最后并以小红心总数换上心仪的智能玩具小品。静思堂的右边是慈济静思书轩，产品来自台湾，包括书籍、天然食品、茶叶、环保生活用品等。在等小朋友放学时，家长可顺便逛逛这一区，有好书、好食品。三楼的教室宽敞且窗明几净，两整面落地玻璃墙外放置排列着一张张供小孩闲坐的四方桌椅，只要老师打开落地玻璃门，就是室外教学课室。阳台围栏边种满绿色植物，宽大的教室里各角落处备有多处游戏玩具区。教育是慈济四大志业之一，启蒙教育对小孩的一生产生深远的影响。诚如正言上人所说，教育儿童要从根本开始，人生的方向如果没有调整好，人的行为就会像树枝般散漫。 Cntv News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吴旭波 and 李宏明 donated to the Filipino-Chinese Progressive Mason Club Incorporated, and the relief activity was held in Pasay City. 吴旭波、李宏明捐献洪门进步党总部，爱心济贫活动在巴塞市进行。近日，由菲律宾中国洪门进步党副理事长吴旭波、副理事长李宏明捐献的爱心济贫食品在帕塞市201号桑迪哈斯街进行分发，得到苗龙雅主席、科普子等鼎力支持，在保证社交距离情况下有序进行。四次分发的物品有大米、鸡蛋、鱼罐头、米粉等食品。总部持续开展的爱心济贫活动收到很好的效果，点滴爱心演绎着人间的真爱，传递着爱心的真谛，这与进步党的精神相互吻合。希望有更多的团体人士为菲律宾的和谐稳定贡献自己的力量。面对这百年不遇的疫情，理事长蔡志和规划勉励各位大哥一姐在疫情期间共同配合政府，每星期开展一次爱心济贫活动，体现进步党忠心义气、扶贫济世的精神实质。参加爱心济贫活动的有西文书主任吴阳阳、进步党总部执事部施纯勇等等。总部感谢苗龙雅主席领队前来帮忙维持秩序，使活动圆满成功。通过赈济活动缓解会所周边非同胞的窘迫生活，拉近与他们的距离，增进友谊和感情，促进社会和谐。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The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 Southwest Mindanao Chapter
celebrated its 9th founding anniversary and 5th officers induction ceremony. 菲律宾中国商会西南民人老分会庆祝成立九周年暨第五届职员就职典礼。7月17号晚，菲律宾中国商会西南民人老分会庆祝成立九周年暨第五届职员就职典礼在三宝岩市南方宫殿会议中心隆重举行。林玉峰主席和林卫东会长担任大会主席并致辞。菲律宾中国商会洪吉祥会长担任监事员，见证印信移交并发表重要讲话。他肯定了分会成立九年来，在历届主席和会长的领导下，会务蒸蒸日上，配合总会成功举办各项有意义的活动，为当地的经济建设、社会进步做出了巨大贡献。新届主席杨德郎和会长陈少卿向各位来宾致以热烈的欢迎。两位表示将继续发扬西南棉兰老分会的优良团队精神，做好会务工作，争取为非华社会做出更大的贡献。中国驻达沃总领事黎林及三宝岩市市长达利佩分别担任嘉宾致辞。菲律宾中国商会总会名誉主席许克仪担任大会主讲人，杨伟雄副会长致谢词。 Chinatown News 菲中新闻台综合报道。以上是 CNTV 新闻的全部内容。 You may also catch us on Facebook and YouTube at CNTV 菲中新闻台， as well as our website www.chinesenewstv.com。 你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CNTV Philippines。 感谢您今天的收看。 Ako po si Kalisan, 陈静云。 Magkita kita po tayo malibukas alas 9:30 ng gabi. Dito lang sa CNTV. This program was brought to you by 非华商联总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Chambers of Commerce Incorporated 非华个体联合会 Federation of Filipino-Chinese Association of the Philippines Foundation Incorporated 菲律宾中国商会 Philippine Chinese Chamber of Commerce and Industry Incorporated